德风化雨第二十，西佛国土梅雨时时，自然德风徐起，吹住罗网，接种宝树，出为妙音，演说苦空无常无我诸波罗蜜，留步万种温雅德相，既有闻者尘劳垢习自然不起，风促其身，暗合调适，又如比丘得灭尽定，佛吹七宝灵树，飘华成聚，种种色光遍满佛土，随时次第而不杂乱，如软光洁，如多罗蜜，坐立其上，莫生四肢，随足举矣，还复如初，故是时候其化自目，大地清净，更与心化，随其实界还复周边，于前无欲，如是六万。